那后那面，是，我最近嗯，手机不好，又输了20万，还欠人家10万，怎么办呀？说。还能怎么办？那你就还债。你可别反悔！不是我去，咋的了？我同学，他最近找我借钱，我都躲他好几天了，借钱也不还呢。那咋办呢？哎，你装打电话，你装瞅不着的，你快点走。我跟你说呀，你那个上市那批货，我收到了，你他是有色差呀？啊，对呀、啊。你我黑色的我整成灰色的，黑灰色，我是纯粉，你知道吗？纯粉，一点灰也不要。混鬼呢？纯粉啊。